你既来找我，必是已从程曦口中知晓了一切。然后呢？打算怎么处置我？向裘子良告发我，还是跟我联手，把接下去的棋下完？ 难怪说是爷爷的故人，难怪暗中帮我，难怪不肯杀齐，不肯杀安王，也难怪程曦会那么笃定你能登基。一切的一切，我所想不通的那些事，都是源于这一个答案。所以，真正晚了的人。 是你，你是因为要寻先帝遗诏，才潜入将旗营，成为右相的吗？是，也不是。邱子良手中的神才军，势力过于强大，想要削职，必须里应外合。见将旗营。 已埋内患，府子已举，已数外敌。这盘棋从朝露至变起，就已经开局了。若是没有我，恐怕早已将军了，对吗？你明明活着，却从未来找我。找你。 找你做什么？光王殿下韬光养晦，藏得那般深，天下人皆道你是个痴呆儿，长大后又隐居抑郁，不理俗世。我找你帮我报仇不成？而且，右相大人早知我王若清的身份。 若是真的同情我王氏一族，为何不一开始挑明？我需要重新布局，好让你安然脱身。因为你不信任我，你不信任我，一如我也不信任你。 我以家破人亡，人贼作父，人在局中步步惊心。我谁也不指望，谁也不信。你之前所为左马右车、寒月亡灵，他们都可以说是。 死有余辜，可安王，他只是个孩子，又是其师儿孙。你杀了他，就算今后大仇得报，又有何面目去见先祖？我不在乎。当初，你利用我爷爷，将我们王家牢牢地绑在了你这条船上。 然后朝露之变，我们就一起遭了殃。爷爷为了保护那道遗诏，那道传位给你的遗诏而死，那么多人都因你而死，这是我。
活了下来。之后我就发誓，我发誓我要报仇，以牙还牙，以血还血。你确实应该恭喜我，我验证了光王就是右相，真正的幕后第三人。这局棋又重新回到了我的掌控。那你刚才跟光王他演戏而已。我之所以同意和程曦一起联手杀安王，就是要逼右相主动现身。我都有点糊涂了，你是从什么时候起开始怀疑右相就是光王的？原醒。原醒？从原醒说挑唆之人是他的侄子开始。袁醒会那么说，无非两个原因：第一，他被右相收买；第二，他中了佛剑笑。你是从佛剑笑上怀疑到光王的？是。佛剑笑能有第一盆，就能有第二盆。我还曾想过，光王也是右相的人，毕竟我们都亲眼见过右相摘下面具的脸。那是替身。我又去查了一下光王的身世，发现两个有趣的地方。第一，你知道光王在皇子里排行第几？13。13？右相的法号也是13。那另一个有趣的地方是什么？程曦自称是奇虎之后13的姐姐，但宪宗18女可没她这号人物。所以程曦不是宪宗的女儿。光王的生母郑氏在侍奉宪宗前是镇海节度使齐清的侍妾。齐清谋反被宪宗皇帝杀了，而郑氏则入了宫生下了光王。程曦是光王同母异父的姐姐。没错，这就说得通了。当我发现这两点，在联系了所有的事情后，答案便呼之欲出了。只是我始终不敢相信光王就是真正的右相，直到前夜程曦来找我。好久不见啊，胭脂姑娘。程上古，你真是镇定，看见我居然不害怕。因为我知道你迟早会回来找我的。我且问你，齐燕是否真的被石渊刺伤了？她还能活多久？程曦虽一心想要齐燕死，但更不想让安王登基，两相权衡下不如杀了安王。他觉得你也要杀安王。是，最终我不知原花，他不知甘草，我们一起杀了安王。就这么埋了？神医说必须赶紧埋，这毒会传染的。走走走。
大人打算如何处置令箭？我不知道。本打算先让安王先登基，让裘子良放下戒备，而我给程若愚的药方，亦可暂时保住齐燕的性命。如此，埋了八年的那颗棋就可以放心用了。可如今安王暴毙，裘子良恐怕不会中计了。 若是你早些与王若卿相认就好了。是啊，太晚了。当年胭脂营中受训，我还远远见过他，却没能把他认出来。不论如何，只要你与他相认，他一定愿意跟你一起联手。 是吗？灭门之仇，不会因为我而消弭，信任也不会在一息之间建立。尤其是受过伤的人，就跟受过伤的动物一样，会格外警惕、防备。不过这一切都是我该守的。朝露之变那天。 我救了那么多人，却兜兜没有找到他。但你救了他妹妹呀！你打算何时告诉他，他的妹妹还活着？我不知道。此事一旦揭晓，鱼儿得知，他一心守护的陛下。 竟是他的仇人。